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 Skia Kiandong。今天呢，像去年一样，我们要开箱一下我在2018到19年冬季 sale 里面都购入了哪些来自 J Marple 这个日本品牌的单品呢？对，就是这么一期 JM 开箱2019版。虽然箱子看着不大，但是很沉。我记得我应该还是买的挺多的，所以可能塞得比较紧吧，密度比较大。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今天我穿着的也是去年同一个视频，也是 GM 冬季 sale 开箱里面开出来的。这个是前年发布的这样一个英国图书馆，差不多这样一个充满了书的一件裙子。然后这个帽子是朋友送给我的，是个古着帽子，很喜欢，感觉很像那个神奇动物里面 Tina 那个帽子，如果是黑色的话就完美了。好的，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今年都买了什么好东西吧。哎呀，这个箱子其实在我家里已经放了快有一个月了，因为刚刚开学很忙，还要写论文，就是消失了很久，不好意思对大家。 OK， 首先还是一个好看的这么一个，这什么 Dressing is a way of life， 这是 J Marple 2018冬季系列的这么一个画册。对，今年的 sale 呢，我也企图买这个 GM 的黑色丝绒连衣裙，但是每次都买不到。不光是黑色，什么颜色都买不到呢。就是这一件，每年都会出一款特别简洁，但是又觉得啊，丝绒好好看的这样一件裙子，但是每年都不进 sale 呢。好的，来看一下什么进了 sale 吧。首先是，哦，对，这个是买了一个套装。好大哦，好帅，买了这样一个西装的外套，然后这个颜色是深蓝色加上绿色的这样一个条纹，上面还有小花花，有这个黄色花蕊白色花瓣的小花装饰。哇，这个料子感觉好棒，酷炫极了。哎，不知道就是喜欢 JK 制服的有没有考虑过 J Marple 呢？我觉得这样的外套不是很有虾的吗？非常的花哨啊，太开心了哦。 OK， 先是嗨两件，然后这两个都是和刚才那个外套配套，然后一件呢是裤子。对，就是一个很有英国学院风的这么一个中裤吧，可能大概膝下一点点的位置，一个中裤，然后加上这个外套，就是这样一个。哦，我觉得穿起来肯定超帅的，就是不是那种幼年基佬，不是那种正太的感觉，是青年基佬。啊，掉在地上了。然后除此之外呢，还买了一件裙子，就是把就等于是男装女装都买全了。这样的话，同一件外套就搭裙子的话，就是优等生、大小姐。这种贵族学院大小姐这种风格的装扮，然后裤子的话就是贵族学院少爷。对，满足了我这种一装癖，就是双面的爱好，我觉得应该会超级好看，好好看。而且这个感觉平时搭一件毛衣去上学也很方便，超级棒的。哇，这个料子好喜欢哦。它这个条纹的地方，它那个并不是印花印上去的颜色不一样，而是另外一种线和另外一种织法，非常神奇。对，然后上面这个小花也是织上去的。哇，质感超棒，喜欢，感觉也很适合搭配那种斯莱特林风格的。对，我当时为什么选了这个颜色呢？好像我第一志愿不是这个颜色，但只剩这个颜色，我又想买全套，所以就买了，但是很好看。好，接下来是这一件，这件居然进 sale 了，我记得出的时候还很火的。这个是油画笔。对啊，哦，这件居然进 sale 了，不可思议。对，这样一个，哦，好好看啊。一个这个蓝色的油画饼，哇，好好看啊！有点大倒是，就是这个腰一看就比较大，但 GM 嘛，习惯就好了。但是啊，哦，没有腰啊，有腰带啊，那就还好，反正和这件是一样的。好好看啊，这个颜色，这个画儿啊，就很有那种南欧风情。
感觉穿这个去旅游的话，就既不会很唐突，但是又会超级好看，非常喜欢这样的感觉。啊，居然进赛了，真是太开心了。好，然后是这一件，啊，对，萱姐之前买过一件 GM 的格子，然后自从在日本的时候看到她穿之后就非常的种草，然后今年好像又进了一次 sale， 所以我就买了。 GM 也是每年都会出格子吧，但每年的格子颜色呀还有版型啊会微妙的不太一样。好，这样的一件，哦，这一次都没有衣架啊， GM 好像一直都不给衣架。给过一下吗？对，然后今年是这样一件红色的格子啊，好可爱。嗯，领子是非常可爱的一个圆形领，然后除了下面有本部的格子印花领子之外，上面还有一层这个黑色丝绒的领子，当时非常喜欢这个设计。然后料子的话也是蛮厚实的，肯定是适合秋冬这样一个连衣裙，而且感觉挺长的。当时其实很想先拿到这一件，这样的话我十二月底去欧洲玩的时候就可以穿了，但是因为好像 sale 的发货一月才可以发吧，所以最后就没赶上，但是超级可爱的。嗯，趁天气暖和起来之前，在纽约又大概还有两个月的时间，哈哈，冬天还非常的漫长啊，好看，喜欢啊。还有啊，可能是最后一件了啊，这就是最后一件了。这一件是一个拿破仑外套，哎哦，好看，哇塞。其实我当时还想，因为这个外套价格真的还挺贵的，然后我当时还想一个外套为什么要卖这么贵。哇塞，哦，这个质感好棒，稍微有点线头，但是剪一下就好了。我看一下材料表，所以它外面这个材质是 80% 的羊毛，对，哦，所以就其实还蛮厚实的，因为我看照片看不出来，我就以为是那种就是普通的帽衫那种，因为之前 AP 好像出过拿破仑外套，就是普通的帽衫那样的料子，就是羊毛，然后上面这个细节做的超级好看，对，然后整个这个圈边都是黑色丝绒，包括袖子上也是，然后这个金色这个线，哇，好像很细很细的丝挤在一起这样的一个料子，然后形状做的也是非常的好看，超级漂亮。然后圈的这个红色也是这种带质感的这样一个料子，超帅气，哇塞，好好看。我觉得这个外套加上一个红色丝绒长裙，再加一双黑色的马靴，就很像那个最新版胡桃夹子电影里面女主去出征时候那个就是很帅的那个戎装，超级帅的。对，我还需要一个那种帽子，有的话艾特我一下，肯定超帅的哦。或者这样的外套配一个基佬裤子的话，是一个好像穿基佬的话会有点像酒店大堂的那种帽子，可能，对，基佬啊，再说吧，哎，开心。好的，接下来我们来上身试穿一下吧。好了，那么这里就是红色格子连衣裙和拿破仑外套上身以后的样子，超好看，好喜欢，而且感觉这两件也很搭呢，因为这个裙子正好有一个领子，这拿破仑外套是没有领子的，所以我觉得对于这种里面有领子可以翻出来就是绝配啊，超好看，是我心目中理想的那种有英气但是细节做工特别棒，就是很上品这样感觉的，好喜欢。对，然后这个帽子和我之前穿那个红色丝绒长裙搭配的是同一个，这个是来自 IW 的，是之前开箱过的，喜欢极了。对，然后这个外套唯一的就是它这个里面的扣子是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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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卡上的，而且是那种就像裤子那个就是这样的扣子，对，所以扣起来应该会稍微有点麻烦，但是真的是超级好看。对，然后这个扣子就外面这个扣子好像反正有点黄铜的感觉，就质感也特别棒。我觉得这样的衣服就是一切都靠质感，就这个花样你200块也能做出一件来，但是你没有这种质感，就是就会像 costume， 就会像戏服，就会像那种比较低端的戏服，因为就像什么歌剧院他们的就是厉害的戏服也是非常厉害的，但就是这样特别喜欢啊，这就是我爱 GM 的全部原因。对，然后脱下来看一下里面的话，这件裙子
我自己也是非常的喜欢。对，我很喜欢这个腰带的设计，很聪明。它是就前半身你们可以看到的这一块腰带是缝在裙子上面的，所以这一块其实是不可以调节的，但它的背后部分是可以调节的，所以你在拉背后的时候就只会把后面的部分拉紧，所以前面在修身的同时不会有那种就是裙子被腰带拉出褶这样的效果。这样的设计使得正面看上去效果完美，还有修身，我觉得是一个特别棒的设计。尤其对于这种 GM 经常对于 S 到 M 码的姑娘会大，我觉得有这样的设计非常喜欢，喜欢这一件超级开心，这个星期想穿去上课。其实我平时上课时候挺邋遢的，但是最近觉得论文也交上了是吧，我要精致的生活起来。好的，让我们再试穿下一波。那么这里就是这一件裙子上身以后的样子，好喜欢，好好看，超级喜欢这种油画印花的感觉。而且这个料子和那种 GM 最常见那种特别特别薄的布不太一样，这个是稍微有一点点厚的棉。我其实个人更喜欢这个质地一点吧，因为那个薄的实在是太难打，就感觉给人感觉就是一副很脆弱的样子。这一件的内衬也都是棉的，所以夏天穿的话会是很亲肤，然后穿起来非常舒适的一件，非常期待了，好喜欢。而且这个腰完全没有那么大，我觉得其实比之前我买的那种就普通的 GM 的 GSK 要小一点，或者感觉更修身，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我现在穿的话大概你要硬要说能多出来的话也能多出来一点，但我觉得就是现在这样穿不扎腰带问题不是太大，就是没有感觉画大很多那种样子，也可能我没有我想的那么瘦。不是，我觉得我没有你们想的那么瘦。有时候穿裸装弹幕里面就会说啊，安东那么瘦都显得腰这么粗。其实我的腰还行吧，没有那么细。我觉得不能全怪裙子。穿上这件裙子就感觉迫不及待的想要出门度假，想要去阳光明媚然后风景美丽的地方去度假，有这样的感觉，非常喜欢。然后这样的话我们视频里面还剩下就穿格子这个一男一，也不是一男一女了，就是一裤一裙这么个套装没有试穿。那么我就卖个关子好了，这两件我应该近期应该会穿。对，然后也有可能拿它，那我就先卖个关子，因为我觉得这两个套装可能会在之后的视频里面马上出现，所以如果想要看上身的话不要忘记关注哦，这样的话就可以看到穿上基佬装的英姿了。没有，感觉最近好长时间没有穿基佬装了。对，就内心的异装癖有种蠢蠢欲动的感觉。好了，那么以上就是这一期的内容，非常感谢你的收看，我们下一期再见。不要走，因为之前弹幕里面给我提建议说让我在视频结束之后多加一段黑屏，这样大家可以刷弹幕，所以这一期视频开始我要加一点这个黑屏让你们刷弹幕，所以你们一定要刷。你们要是后来我加了你们又不刷，显得我就很傻，对不对？321开始黑屏了，请开始你的表演，123走。